真捣乱。钢丝节，对，我试了一个好的节日，没错，挺不错的，难得。嗯，因为我师傅一般来说吧，净休息，哎，也很少出台，哎、赶上这个机会光坐台了是没？完了。什么叫不出台呀、啊、不出台演出那就不出来演出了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哎，赶上这么一个好节日、办这么一个演出的节目，哎，挺好的。好啊，我们算助演。嗯，心情特别的高兴，非常开心。今天来说来了不少的朋友，哎，起满坐满。拿我们小演员来说，嗯，心情特别的高兴，那激动啊。哎，太对了。嗯，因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观众就是我们的衣食父母，没错，也就是你的爷爷奶奶。嗯，所以说我们要这说话满带占便宜的呢，怎么了？什么叫你的父母，我的爷爷奶奶呀？这么说不对吗？合着你是我爸爸？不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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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，你别这么客气啊！嗯、谁跟你客气呢？我跟你客气了。我听你这个话就是默认了。不是，都是咱们的衣食父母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哎，对不对？衣食父母，嗯，一膀子力气逗您开心，让您高兴。希望来到我们这个剧场听一晚上，高高兴兴、开开心心、嗨嗨皮皮的。哎，就是高兴嘛，对不对呀？你们观众来说，越热情，演员在舞台上表演的时候就越卖力气，越兴奋。换句话说，嗯，你们给我一片爱啊，我还你们一夜情。嗯、什么？一片情，啊！您说清楚了，这来了这么多热情的观众，你这体格受得了吗？努努力吧。哎，因为什么呢？观众热情，我们就开心。对，对不对？精神饱满，磕磕磕磕，夜夜的演出、嗯，这都是我们的职责。您说话怎么还结巴呀？谁结巴了？怎么还磕磕磕磕夜夜呢？成语，成语那叫兢兢业业。说的对，兢兢业业。兢字怎么写？左边一个克，右边一个克。所以说兢兢业业就是克克克克业业的演出，就是认真负责。太对了。嗯，其实我也知道，知道好多朋友并不是看我们来的，我们这是小演员，小演员，对，没有名气，不认谁，对我们两个人也不了解。嗯，真正看的是谁呀、啊，得是我师父、哎、郭德纲。一提起我师父的名字，郭德纲家喻户晓、嗯、妇孺皆知，都认识他，相声界锯了腿的人。嗯，我们跟人家相比较，咱没说人家个头都那个模样了，还没锯腿吗？人家是相声界的巨人，站在艺术的顶峰。巨人就是简称、嗯、全称就是锯了腿的人，反正就说这个头，就是人家特别了不起，哎，大伙儿都喜欢他，爱瞧、啊、现在成名成腕了啊，我们跟人家比差很多，那差远了，没有什么名气。对，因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？现在演员不是这么容易火的。哎，不简单，太难了。嗯，我师父说的好。说什么了？一个演员要想火需要好多种因素。哎，很多种。首先来说需要三分的天赋。嗯，配上六分的努力，对，还有一分呢是贵人扶持，就成功了，剩下九十分全看脸。嗯，所以说您这是百分制的，没说十分制啊。不是，咱不贵人扶持，咱不就成大明星成大腕了吗？腕那是他啊，人家火了那是，多新鲜呢、嗯、咱们只能说往那方面去努力去学习。对了，火是有原因的。什么原因？确实了不起，我师父。嗯，平时在家里边，人家很少出门。哎，很少，对不对呀？太少了，一般都在家待着。嗯，我师父来说，好歹大小也算一个腕儿。没错，算一个大明星。哎，对不对？现在一般来说，成名了、成腕了，是明星了，都会有一点绯闻。哎，都得有点。但我师父从来没有，哎，几乎没有过，对不对？一般来说，嗯、成名成腕了，旁边老说跟哪个某一个女明星出去怎样怎样。嗯。我师父就从来，啊，那不是，真没有。你去问我师娘，真的没有。他因为他不会有啊，因为没人看得上他。嗯，这是最主要的。对了，啊、他一般他不出门，对，他在家里边待着，研究业务上的东西。哎，净是学习了。对了，嗯，钻研都是业务上的一些东西。对，我们来说呢，趁着年轻。多向人家学习，多努力呀、啊！拿我来说吧，您怎么着啊？真的，别看我年龄小，嗯，我平时在家就好看书。嚯，你还喜欢看书呢？哎，太好看书了！哎呦，没事念念古诗集什么的。是吗？哎，有时在家学习，嗯，把书打开了，啊，踩你尾巴了是吗？
不都得有一个啊吗？这是感叹一下。哎，啊啊，诗人徐志摩知道吗？徐志摩我太知道了。代表作品是哪个？那《再别康桥》啊。《再别康桥》我们也学习，这您也学习。打开了书，啊，又感叹一回。轻轻的，我来了。人家是轻轻的，我走了。不来怎么走？那就先让他过来。轻轻的，我来了。啊，完事儿，我马上就走。我挥一挥衣袖，我去裤衩哪去了？嘿，您这首诗叫找裤衩，太对了。哎，这对什么丢什么？哎，就是喜欢这些东西，都喜欢。不仅这些东西，还有相声研究是语言，语言的艺术，语言方面咱也了解，这您也拿手，咱也拿手啊。嗯，好多语言方面的知识我也学习，您都掌握，都会是吗？拿语言来说吧，嗯，语种方面的，大语种。小语种都明白啊，就是那外国的语言。太对了。嗯，你像什么英语、法语啊、德语、日语、韩语都会，都研究，都学习过。是啊，拿大语种来说，嗯，英语啊，这是国际通用语言，好多朋友对英语都很熟悉，都了解，现在都是打娃娃抓起，从小学呀，从小学习英语。嗯，但是我们稍微晚一点。您怎么着啊？我一般，我四年级开的英语。哎，那阵赶上那时候了，对不对呀？对，英语晚一些，那阵来说我学英语很困难。怎么困难了？中国人学说外国话稍微有点难处，这个唇齿不利索。太对了。嗯，但是咱也是努力。对呀，从小那阵来说学的头一篇文章，我不知道大伙儿有没有印象啊？哪篇呀？我不知道有没有学习过的，一般来说80后90后都会了解。嗯，叫做李雷韩梅梅。哎，这是老教材，有没有学习过的？嗯，有吧？真有。我给大伙儿背背这个文章啊。啊，你来一来。一上来是这样的。嗯。嗨。嗨。Hello。Hello。How are you? Fine, thank you. And you? I'm fine too. Thanks.、嗯、What's your name? I'm 李雷。I'm 韩梅梅。后来听说李雷跟韩梅梅谁都没能拉住谁的手。嗯、这你有自闭症是吗？他自己玩的还挺开心的，这不允许自嗨吗？啊，是这篇课文，对不对？学习过吧？学习过。英语打这些都是开始。哎，英语其实很简单。简单吗？我教给在座的朋友们。怎么着啊？英语想学习最基础的东西什么呢？这些字母。哎，得先得认全喽。甭管是词组也好，后边的单词也好，都需要这些字母来拼凑。对。所以必须得会，必须掌握。哎，英语字母36个，倒背如流。嗯，您等会儿吧。这英语字母是36个吗？应该呢。28个呀，我这也错了。到底多少个？26个。嗯，26个。26个。啊，波斯的哥呵呵鸡七夕吃吃吃昂昂英爱昂。这不汉语拼音吗？对呀，你这么琢磨。琢磨什么？一个汉语拼音分别对应一个英语的字母。这对得上吗？太对得上了。你说说。比方说，嗯，英语字母里的 A。头一个对应的就是汉语拼里的啊，啊，对，都是这么写。你琢磨去啊，对，没错，对不对呀？嗯、别，英语字母里的 O， 哦，对应的就是汉语拼里的，就说这个意思。嗯，您就知道一个，都有对应，都对得上啊。哎，都有对应。嗯，这些学完了，学单词，开始词组了。来了，单词，英语要求肚子里词汇量得大，哎，得宽敞啊。Big， 就是大 ，long long big， 就是长长大。哎，对了，啊，英语发音一定要标准。标准是吗 ？My English is very good， very good， 正经伦敦腔。您这伦敦离北京不老远的呀？怎么呢？这正经伦敦腔应该是 very good， 嘿，这是伦敦腔。倍儿高的，嘿，那是六环外的。哎，我这是按六环里的，对不对？英语发音一定要标准。嗯，肚子里词汇量一定要多，一定知道这得多。对了，你看拿我来说吧，您怎么着啊？从小学习的时候经常背诵这些英语的单词，是吗？对了，哎呦，那我这英文不怎么样。嗯，我选几个英文我向您请教请教。可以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先问几个简单的啊。来，这个苹果怎么说呀？哪个单词？苹果。苹果。苹果这个单词不会说啊，
很简单，这简单吗？教给你，你记住了。我听着呢。苹果这个单词特别的简单，一发音是这样的：苹果 ，iPhone。换一个。换什么换？我问你那手机了是吗？怎么了？我说咱们吃的那苹果嘛。啊，吃的那个苹果。吃的那苹果。这个单词也很简单。简单吗？注意发音。啊。说相声的来说，说这个单词是最好的了。为什么呀？嘴里带一点小小的喷口。哦，嘴皮子有劲。注意这个发音呢，苹果发音是这样 ，Apple。哦，明白这，明白了没？明明白了，这直说明白了呢。我怕你没理会。我知道了，明白吗？就是，有点喷口吗？对了，就是 apple， 也就是我挡的好、啊、这个，就是嘴皮子有劲。哎，对了，这是苹果，苹果。那香蕉呢？香蕉稍微的难一点，有点难度了。舌头要转圈，这舌头怎么转圈啊？哎，要有发音，有颤音啊。香蕉一发音都这样的。不拿呢，这坐弹簧床上了是吗？不拿呢，啊，就是不拿呢，哎，找那个感觉就是不拿呢，啊，这是香蕉。哎，对了，那橘子怎么说呀？问对人了。怎么了？橘子这个单词太难了，这难度啊，太有难度了。啊，一般来说，好多人发音发不标准，说不了这个。包括现在好多外国人，老师也好，发音发不标准，外国人都说不好这词。对了。要求太高了。有什么要求啊？首先来说，它需要一个共鸣腔。哪共鸣啊？鼻音啊，与脑后音夹角的一个共鸣。你告我这俩地儿哪有夹角？找一个直角也是好的，就是找这么一个点。哎，找这么一个点啊，找一点，而且声音要嘹亮啊，嗓子高，特别的高亢。是吗？橘子一翻到这样的啊啊啊啊啊，不是，这怎么发音这个啊啊啊 ，orange！ 嘿，这嗓子赛活驴呀、啊，真嘹亮，嗓音还真够高的、啊。但是我嗓音没那么高，怎么着？我就努力往上拔，试试，可以吗？来，我试一试啊，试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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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啊！我马上就够高了，来来来来，啊，不要再够了。怎么了？我觉得咱们要声明一个问题啊。说啊，咱们现在学的是单词，没错呀，不是毛片的配音、嗯、这不就跟您学这单词啊啊啊，这不是学着呢，往上拔呢。你难道学个单词学爽了吗？没有，就是我嗓音达不到那个高度。是你稍微差一些，你不能出现那种音啊。这就是我以后再努力。对了，这是橘子。哎，橘子啊啊啊 ，orange！ 你这真高哎。对了，还能问问您。来呀，这爸爸怎么说呀？就是 father。啊，听不懂中文，英语够好的啊。哦，那妈妈呢 ？mother。啊。我也是嘴欠、那爷爷啊、都明白了、哎、我可吵吵一个什么爷爷没完了是怎么着？行，我能玩20分钟。哎，没有，我累了。教你啊，嗯，哪个单词？爷爷。你有毛病是吗？你是龙吗？我看他们玩的挺好的。没有，要互动互动。这会儿光互动了。你啊，这是说什么？爱听懂没听懂吧？交给你啊！啊、嗯、，father 的 father， 这爷爷是 father 的 father。对呀、啊，那奶奶就是 mother 的 mother， 那是姥姥、嗯。没文化不可怕，可怕你连自己家的辈分你都叨叨不明白吗？怎么了？今天我告诉你，你一定要记住了。你说，爷爷是 father 的 father， 奶奶是 father 的 mother， 姥姥是 mother 的 mother， 姥爷是 mother 的 father。Are you okay？ Yes。您这辈儿倒的还真清楚。我现在辈分您得明白。那姐妹，姐妹 sister， 兄弟 brother， 叔叔。哦，这反正高一点就答应。什么都行、嗯，高一点就行。叔叔，叔叔，教你啊。嗯。您等着抄苍蝇吧，是吗？Father brother。Oh, father brother 是叔叔，爸爸的兄弟是叔叔，没有问题。那大爷呢？大爷，大爷，大爷啊，不
是，怎么还会有大爷这个单词？你这英文得有这词儿啊，大爷。你不已经知道叔叔了吗？不行，有个大爷，你得知道这怎么说。你大爷？哎，你大爷？不是不是，你骂人呢。你有个大爷？哎，大爷这个单词我教给你，就是 big father brother。这大爷又加一 big。对了，大爷吗？那二大爷呢？往前加呀。啊 ，two big father brother。这换一个数目字儿，三大爷 three big father brother， 嗯，几大爷就换几就行了。对了，很简单吗？啊、这还真简单。好多词语，嗯，我都能翻译。你还都能翻译？哎，对了，是吗？又有这么个词语叫什么词语？无外不欢。啊，有这个词，外知道吗？我听过。无外不欢，成语。知道英语怎么说吗？怎么说呀？我教给你记住了。你告诉我，无外不欢就是嗯 ，no 啪啪啪 ，no 哈哈哈。嗯，我听着都替你脸红。怎么？我能翻译啊？您这翻译出来就成动词了。那是你的理解啊。这您这什么都能翻译、哎、都能翻译，真厉害。因为学习这是最基础的，这还真简单。学习完这些知识以后就开始学习造句，得造句子了。从小那阵我们也努力开始学习造句的一些技巧。是吗？黑板老师也写单词HOW 浩瀚同学们造句，写着一单词，一个一个来吧，都来吧。头一同学站起来了、老师How are you？ 这向老师问好呢。这个同学不错，真好。第二同学该你了，换一个。老师，嗯 ，How old are you？ 还问老师多大了？这同学你也不错。嗯、第三个到我了，该您了。咱也简简单单的啊、哈哈。老师 ，How much？ 这合着同学里就你胆儿最大。怎么了？敢问老师多少钱？不是你就是一个活畜生啊。不是咱俩谁畜生啊？哪儿呀、啊、怎么什么老师多？你不问老师 how much， how much 就得多少钱？对呀、啊、把老师买回家、啊、只要998老师带回家。那您这老师也够便宜的。什么玩意儿 how much 造句、怎么着啊？确实是多少钱的意思，后边还有单词呢。 how much 这个话筒多少钱、啊、扇子手绢大概都多少钱、哦、说这些东西后边的单词不会、啊、没学过，没有学习到、啊、简单一概括就How much？ 老师能明白。哦，依着你呢。我四年级孩子什么都不懂。嗯，猫着下边垫着脚，老师多少钱啊？走玩玩去。啊，您这是个臭流氓呢。这不是那个意思吗？不是这意思。简单一概括 ，How much？ 啊、哦，是这么回事。对了，嗯，包括现在，后台的演员啊、普及英语。你还带着他们说英语？我教他们。你还教人家？我教他们。哎呦，哎。你们大伙儿可能有了解的。了解什么呀？一对演员下台，另一对演员上台，俩人一错身的功夫可能会有这么一句话。说什么呀？哟，辛苦辛苦，道一个辛苦，见面道辛苦必定是江湖老令儿啊，这是江湖老令儿。对，那得客气两句、嗯、哎呦，哪里哪里，不能实事了，那是过去，这是原来的。现在英语，这英语怎么说呀？一错身的功夫你得夸奖一下他啊。You are cool， 什么意思？你很棒，很了不起。夸一下，那得客气客气。怎么说呀 ？Where， 什么意思？哪里哪里、嗯？这是这意思吗？哎，以前在马龙看见了。嗯，金荷兰，你干嘛去？我说干嘛干嘛干嘛去？那是过去，正常对话。现在英语，英语怎么说呀？金荷兰 ，Where are you going？ 什么意思呀？你去哪儿 ？Where are you going？ 你怎么说呀 ？I 616，什么意思？我六一六。嗯哦 ，616是六一六 ，616六一六，跟您学英文太简单了。多新鲜，英语就是这么简单，哎、啊，这有点意思，没有什么难处。嗯，真正难的是什么呢？什么呀？韩语，哦，韩国话，韩国话比较难，这属于小语种了。小语种，对，但是说出来特别的俏皮，特别的好听。这好听吗？对了，这也是各个语言来说语种当中我最喜欢的。哦，您喜欢听这韩国话？韩国话怎么着啊？韩国话说出来好听，俏皮。对了，嗯，但是我说我不喜欢韩国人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韩国人的第一，他今儿底下有韩国人吗？嗯，韩国人好。有韩国人就夸了一句了。韩国人，实话实说，我自己的理解啊，嗯，韩国人确实有点略微的有一点点不要脸。嗯，您既然都说出这话了，不怕直接说出来？不，不是真的，真的有一点点。因为什么呢？咱大了不提，大了咱接触不到。嗯，就说小的我接触到的问题。您接触什么了？我接触的，嗯，有一回，我在家门口吃早点。吃早点。
这吃个早点有什么可喊的？我也纳闷了，买卖越来越好干了。嗯，不会的。但愿吧。啊，去吃早点。家门口我吃了一个早点。啊，早点。买完了早点，拿到我的座位上。哎，我要吃。应该就说一吃。嗯，对，越少越好。就一个。刚要吃的时候，打远处走过来这么一个韩国人，一个外国的友人，也端着个早点，坐我跟前的。我也不认识他呀，不了解他。过来跟我聊天，有一番对话。哎呦，在那跟我吹牛，给我烦坏了，给我恨疯了。这你们怎么说的呀？一过来跟我聊天，他见我了，跟我张嘴了。那怎么那么喜欢乐呢？过来跟我聊天，一见我了，问我了。这不聊出什么来了？行，差不多了，时间啊。问我了，杨格勒没有？杨丽跳一米的，一米的，我加四米的。思密达，姑娘思密达，零零零米七思密达，我去你的！嚯、哦，哎呦，您这韩国话说的还真棒，您真捧，我都不知道，是不是？哎，韩国话说的还真不错啊，但您刚才说的太快了，怎么着？这我们都没听出来什么意思。您的意思呢？您说慢一点，我们再听一回。慢一点啊！您再来一回。注意发现，一过来跟我聊天了，他问我，杨跟了没有？杨丽，您再慢点。杨丽跟了没有？杨丽，您再慢点。再慢就听懂了。废话，不就为让大伙儿听懂了吗？你过来跟我聊天了，他问我养狗了没有？什么意思？养狗了没有？这玩意儿直译呀。对呀，养狗了没有？那您怎么说的？回答他，养了一条一米的。什么意思？养了一条一米的。哎，一米的，一米的啊！我叫四米的。什么？吹牛啊！啊，一米的，我们家有四米的。有四米的狗？我都震惊了，四米的啊，狗哪有四米的？狗哪四米的？不要脸的劲儿上来了啊！做什么？两条两米加一起四米的，加起来了。我就一指他，我说：“去你妈的！”骂上了。